今天怎么有时间找你的男闺蜜我出来逛街呀？我这不是想你了吗？哎，你看我最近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吗？是胖点哈。你的鼻子有两个孔，感冒时的你还挂着鼻涕尿尿。你竟然说我是猪？不是，你可别听他乱唱啊！你这胖乎的多可爱呀，是吧？不是绿头怪，你想干什么呀你？不是，你千万别误会啊！说一个女孩可爱，就是说她不够漂亮。那怎么可能呢？你在我心里就是最美。真的吗？嗯。哎呦我的妈！绿头怪。支付宝到账100万元。你说这绿头怪啊，太不懂事儿了。你坐我离我那么远干什么？啊，我是那什么？这绿头怪挺懂事儿哈，这钱没白花。那你想干什么呀？哎呦我的妈！以后的日子我们一起想你，我会宠着你，我会纵容你。谁要去？小哥哥，上号上号，今天要带人家打排位哟。哎，你好，我是王婶儿介绍来相亲的。哦，你要不说我听你这声，还以为你是王婶。你真幽默。那小哥哥，你属什么呀？我属狗的。你不是说应该属于我的吗？啊，你是狗啊你啊？你有病吧你？喂，我们好不容易介绍一个相亲对象，你给聊跑了。李哥这真不赖我，他说他是狗。行，这么的，我王楚女儿吧，她现在也单身呢，你给我好好聊啊，同学们。放心吧，放心吧。你好。你就是我朋友说那个老王吧？老王八是我爸，我是小王八。哎你们真幽默哎。那小哥哥是什么学历呀？我呀，当年差点研究生，后来呀出了点意外。研究生呀？出了什么意外啊？那个初中没毕业。我觉得我们不合适。喂，你小子又给我聊跑了，我看你就活该单身。我妈电话来了，你自己跟她说。喂，阿姨，那个您消消气儿，其实我有女朋友了。我刚才跟她逛街呢。啥时候的事儿啊？你可别骗我，刚才你还单身呢。喂，阿姨，我是刘洋女朋友。哎，你好，这小声真甜。刘洋这小子这么大事都不告诉我。哎呀，阿姨，你就别怪刘洋了，这不是想给您一个惊喜吗？您就别生他气了，到时候我让他请您吃饭啊。哎，好，阿姨，那个我俩还有点事儿啊，先挂了啊。哎，拜拜。分手吧，渣男！怎么了，亲爱的？说，你为什么留着你前任的照片？你听我解释，我跟他真的没有什么，我发誓。我留着他的照片是因为什么？你说呀！因为不是绿头怪，你干什么？你别听他瞎放，这是他给我打的欠条，你看。哎，不对呀，你不刚失业吗？你哪来的钱？我没钱呢，可是你有啊，都是你的钱。我的钱？你还有脸用我的钱啊你？绿头怪，你要借我钱呢？
亲爱的，你别生气了，我前女友很快会还我钱的。很快是多快？到底还有多久？大概。你真太不通情达理了，我就该试试在左下角面面 APP 找个女朋友，上线优先匹配6个附近的单身美女，主动打招呼，不用加好友就能直接视频1对1聊天，最新认证的女生还多。这网上认识能靠谱吗？哎，这个你放心，都是真人认证的，大家都是奔着找对象去的，聊得来就约出来见见，不行就做普通朋友呗。这不要过年了吗？单身的不得抓点紧呢。行啊你，那我算什么？你是？原来我就是一个备胎，来延续你和他的爱。我看啊，我们还分手吧。我错了，你别走。你是原谅我了吗？下条跟我。哎。哎，那个小姐姐长得好漂亮。我去搭讪一下。What？ 刚刚在那边看到你。话。好嘞，好嘞。哎，嘘，别说话。我要问你个问题：装戒指的叫戒指盒，装我们的叫什么盒？骨灰盒。什么呀？那叫天作之合。嘘，再问你个问题，你知道我属什么吗？属什么呀？我属于你啊。我属猪，你是猪吗？女头会干嘛？宝贝，我昨天输液了。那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因为我输的是。不是绿头怪，咱俩不一伙的吗？那你还要放啥歌啊？我给你一棒，梦高原红，圆梦梦国民。这搭讪太难了，我就应该试试左下角面面 APP 找个女朋友，上线优先匹配6个附近的单身美女，主动打招呼，不用加好友就能直接1对1视频聊天。你能行吗？那太行了，都是真人认证，大家都是本着找对象去的，聊得来就约出来见见，不行就做普通朋友。那人家凭啥看上你呀？我温柔啊。哎呦我的妈！嘘，臭宝，请管好你的嘴。你怎么了？因为我随时可能亲他。绿头怪，你好。分手吧。怎么了，亲爱的？你说今天是什么日子吗？什么日子啊？你居然能忘？今天是我们在一起1周年的纪念日啊！何必要在一起，让我爱上你。纪念日你都能忘，我看你就是不爱我了。哎呀，怎么会？我当然爱你了。如果我没得罪你吧？你还想放手啊？哎，不放了，不。哎，其实啊，我礼物早就给你准备好了。最近不新出个苹果14吗？哦，当！我只是吃了苹果啊！那老甜了。6块，你也吃一个呀？我以前怎么没看出来你这么抠呢？现在都舍不得给我花钱了。花啥舍不得呀？挺甜哦。哎呦，嘎甜。哎呀，你别听他瞎唱。手机在这儿呢。谢谢亲爱的。那我那个旧怎么办？哎，旧手机啊，可以到最近网上很火的转转 APP 上回收。他家回收手机啊，价格是真心公道，打钱又快又干脆，而且网上下单呢就有人来收，就跟点外卖一样方便。像平板啊、耳机啊、笔记本啊、手表这些带电的产品都能回收，推荐你赶紧试一试。那你帮我操作吧。哎，我怎么还有密码啊？我给自己买的。这是我买的呀。我看啊，咱们还是分手吧。哎，你给我快！别跑！